在我看起来最美的画面，就是看到一个年轻人或是一个老人家，他点个灯，他跟佛这样讲话，虽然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话，可是他会借由这样子拜佛而见到自己，这个画面是应该是值得我们去做的哦。他既然一进来，他就会在佛前点个灯，我想他的心哦就已经沉淀了一半了，所以其他呢就自由，我也不会让志工去介绍太多自私的东西，因为现在人他可以透过网络啊，透过像今天的采访，他都已经做功课的，而佛的世界里面，他有很多地方会是灵性的，不是语言的，哦，所以现在的教义啊，也是一种比较启发性，哦，不要有太多的语言啊去把它局限的。我们时常要到一个地方，哦，现在要出国去打卡都哇，都很希望到一个很让你很 surprise 很惊喜的地方，这是大家共有的。那与其我一直要去找一个让自己很惊喜的地方，那我也可以创造一个让人家觉得很欣喜。所以我每次在这里隐约从这边的廊道听到人家来看到这个寺庙说，哇，我没有看过寺庙这么美，这么样，一直赞叹啊，当然我心里面就很高兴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把佛的那一份依报的庄严，佛的世界的净土的庄严，把它呈现给众生，那众生只要看到美的好的，他的心处在一个善的，其实他恶就不起来。所以我希望借由这个佛事的种种的一个美感，让人们心中的美表现出来，心中有美，外境就美，那外境美的这个人就很有丰富，就会显得自己很知足。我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希望让人们来到这一个北后寺，在每个角落都能够看到佛他主要呈现带给大家的一个庄严相貌。众生见美见善，恶就消失，心中有美，外境就美。欢迎回到佛的家北后寺。希望各位多收看生命电视台，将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进入您的心，改变您的生活，帮助这个世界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。